汉灵帝熙平四年，随着一声婴儿的啼哭，庐江郡舒县的一户人家迎来了新生儿，他的父亲为他起名为周瑜。这个少年相貌俊美，志向远大，他15岁时结识了孙策，两人情趣相投，结为知己。21岁时，他率领兵众及时调发船粮，相助了孙策。三年后，周瑜拒绝了袁术的招揽，回到江东。他被孙策重用，并授予中郎将的官职，时人称之为周郎。25岁的周瑜随孙策征讨荆州，在攻破宛城时，遇见一对国色天姿的姐妹，孙策迎娶了大乔，周瑜迎娶了小乔。这场姻缘佳偶天成，琴瑟和谐。然而次年四月，孙策遇刺身亡，临终时把军国大事托付给弟弟孙权。此时的孙权年龄尚小，周瑜成为了小孙权的重要依靠。在周瑜辅政的八年里，江东军队终于攻陷夏口，杀死黄祖，为孙权夺取荆州扫清了道路。建安13年的秋天，曹操大军压境，孙权的大臣们大多为主和派，而周瑜力主抗曹。在他的劝说下，孙权最终下定决心，拔剑砍掉桌子一角，决心联刘抗曹。从这一刻起，一场留名千古的赤壁大战缓缓拉开帷幕。孙刘联军与曹军在赤壁相遇，此时的曹军已经遭遇了一场大瘟疫，而新编水军和荆州水军难以磨合，士气明显不足，出战便被周瑜打败。曹操不得已便把舰船首尾连接起来，而这个决策也成了曹军的催命符。周瑜采用黄盖的火攻之计，命其率小战船十艘，在接近曹营时一起点火，借助风势烧毁了曹军大量战船，火势还蔓延到曹军在陆地上的营寨，顷刻间浓烟烈火遮天蔽日，曹军烧死和淹死的不计其数。时至今日，我们仍然可以窥见这场跨越千古的大战，我们依稀可以听见当时战船上嘶吼的马鸣，感受三国大战的激烈。赤壁一战使周郎的名号传遍天下，在胜利的火光映照下，此刻的周瑜意气风发。这一年的周瑜不过34岁，然而历史总是充满了遗憾。公元210年，此时距离赤壁大战不过两年，天纵英才的周瑜却死于平平无奇的归途，年仅36岁。周瑜临终时曾说，人生有死，修短命矣，诚不足惜，但恨微至未斩。后世有位叫做苏轼的文人行至赤壁，他在这里留下了这样的文字：大江东去，浪淘尽，千古风流人物。故垒西边，人道是，三国周郎赤壁。乱石穿空，惊涛拍岸，卷起千堆雪。江山如画，一时多少豪杰。遥想公瑾当年，小乔出嫁了，雄姿英发，羽扇纶巾，谈笑间，樯橹灰飞烟灭。故国神游，多情应笑我，早生华发。人生如梦，一尊还酹江月。